行转挨着。高邮嘅神圣秘史，说明讲油茶树开花结果，大温榨出铁多油，就是神圣。黄金色、橄榄色、玛瑙色，油流出来走色嘅下，日头尾黏到油光。呢油发光，唔单将係故事台港中嘅記憶，咩係傳開本色嘅秘史。呢茶花籽油做得健鄉土、炸朋友、炒熱嚟、叫人生。過到某族性，還會看到東洋嘅智慧。咔啦咔啦清脆声响，茶农们正忙着帮刚采摘下来茶籽做日光浴。这么耗工的背后，全是为了一碗甘醇的妈妈味。一碗油油亮亮、看似简单的苦茶油拌面线，其实承载着许多客家人童年回忆。也是茶油工坊第2代老板陈友伦记忆中妈妈的味道。小时候其实我们最常的就是拌饭，拌面线，还有淋一点酱油，淋一点，这样就可以解决一餐了。刚榨出来的新鲜苦茶油，闪烁着迷人金黄色泽，清澈透亮。而要能够压榨出品质好的苦茶油，原料好坏就是重要关键。每一年的10月10号，正当大多数人开心地享受着国庆假期，苗栗3湾的半山腰上，却有着一群人正要开始他们1年之中最忙碌的时节。哎，我们没有称呢，真的、哦，看到有就要采了，菜就往后采了。这里的山茶花没有美丽不朽的压力，在山峰里，一切都顺应时序生长。冬季含苞，早春盛放，盛夏结果。而一到深秋，头上裹着客家花布，腰上系着竹篓的茶花女们，开始密密麻麻在茶树间穿梭，抢时间采摘茶果。一颗一颗的采啊，不然你2个的那叶子都把它采下去。没有啊，因为橄榄叶摇一摇就下来了啊。哎呦，没有那么简单。采茶籽没什么特别技巧，轻轻一转就能轻松摘采下来。但有一些品种的茶籽非常小，眼明手快是采收关键。哎呀，你看你这边这么多，那么多了不要给我采掉哦。我帮你采，然后分给你。虽然已经迈入科技农业的时代，但茶油工坊的陈老板仍坚持用手工采收茶籽，不是因为不想用轻松的方式。就跟每一颗果实的成熟期，对，它会不一样，然后它也不会自然落果，对，它会挂在树上裂果，所以它也没有其他的方法。曾经有人用橄榄的方式，用摇动的方式，可是这样子会损害到茶树本身。有一些比较高山的那些比较种比较久的树，像有一些人他直接就把那个树枝锯下来，因为太高了不好采。可是这样也不行，因为这样会伤害，也会受伤到树本身。
栽种茶油树不容易，通常一棵茶油树要种6年才会结果，能够采收。因此，为了避免伤害好不容易长大的茶油树，采茶籽这样的工作就只能用双手一颗一颗的采摘。采集回来的茶籽必须先经过清洗，质量不好的会自然浮在水面上，再透过人工的方式将它捞起，做初步的品质筛选。刚洗完澡之后的茶籽就像是绿宝石一样，在阳光下闪耀着绿色光芒。而要涓滴出一滴香醇的茶油，事前工作可不少。这是前天的、大前天的、大大前天的。对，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晒场这么的大，为什么要这么大？是因为我们看到哪边有乌云来的时候，我们可以赶快把它收。那其实人工日晒的好处是因为它到时候干燥出来的茶籽香度会影响到我油品的香度。那我们当然也有机器的辅助去做烘干机，但是我们觉得如果我们可以用日晒的方法，我们一直坚信这样出来的油脂香气是完全不同于一般直接烘干机烘干的这个香气。想要压榨出香气浓郁的茶油，茶籽要铺放在阳光下，风吹日晒，晒个通透，大约10天的时间。完全干燥后，榨油前再用70度左右的低温焙炒，将水分完全去除，可以确保茶油的品质与鲜度。以螺旋挤压的制作方式碾压出茶籽的油脂。陈友伦家的茶油工坊坚持只取1道100%鲜榨的茶油，因为这样能够保留茶籽丰富的营养成分。炸完以后，就会透过层层的过滤网，然后送到这边，然后用管路的输送，那避免过多的人手的污染。所以我们过在这里，然后再来一层一层，这有36道的那个过滤网，然后这样一层一层一层慢慢的过滤，就会看到现在是这么漂亮金黄色的油脂。然后你可以看到这边会有一些泡泡的部分，那因为我们没有加消泡剂，所以这是很天然，它固定有的脂质跟胶质，所以这是一个很天然的现象。半自动化的榨油设备用科技化的技术，能够让每一次萃取出来的苦茶油品质更加稳定，不靠嘴巴评断好坏，而将流程标准化，无论是香气还是口感，都能始终如一。自动化其实它也可以更稳定，我们现在已经完成了半自动化这个部分。就是第一个，我没有改变它的特性，也没有改变它的品质，我只是要让它更稳定。但是这个都是需要很多的配置，对。未来自动化呢是不可避免的。近年来，食安问题层出不穷，消费意识抬头，婆婆妈妈们越来越重视食品安全。一开始，我们就必须要去监管跟监控这个区块，所以在农户上面，我们必须给他一个教育，就是说你什么时间点才可以采摘？对，你不可以使用农药，你不可以使用化学肥料。对，那我们也花了很长的时间跟农民一直沟通。为什么？因为农户会觉得为什么，所以我们就用了一个方法，就是说如果你不使用农药，不使用化学肥料，那我们每1公斤的收购价格我们就多20块，去鼓励农民这么做。然后有的农民就慢慢的就接受了。这是最源头，我们必须先做好，我们才有办法
去做后面这一块好的品质的延续。传承到了第2代经营的茶油工厂，陈友伦延续爸爸纯手工的制油精神。他不仅坚持在原料上做2次人工筛选，还会定期将茶籽原料与榨出来的茶油做农药残留和重金属的检测。7、3、1哈，那1发的呢？一夹按刀啊。那你那个中东呢？3分那够了呢？同进村那边呢？没有。我农场对面。哎呀，同进村哦，那边，新的嘛哈，然后差不多几多年的书诶？103年种的。103、109、7年。对。量也不多了，少。我们都大部分是无农药的，有认证的，有机认证，不是有机，我们是那个以林认证，所以说我们那个是那个开茶园呢，就是做示范茶园，现在苗栗县就全部是去那个观摩。如果像这样无农药的价钱会比较好？当然比较好。第一个，我们要先相信农户，然后我们到农户那边实地去看他有没有适用。对。第2件事情就是我们采样，然后送 SGS 去检测，再有了我们还要再送一次检测，没有问题，我们才会交给我们的消费者。为了确保自家茶油口碑，陈友伦和当地茶农合作，签约为专属契作农场，从茶籽源头掌控品质。老爸，他们现在在做这个是什么？这个是我们利用茶籽的副产品。那个茶壳呢，主要的用意就是说，它打了一定的厚度之后呢，它的杂草比较不会在树的周围长起来。那个茶粕的功能呢，就是说它有一些杀菌的功能，还有一些肥料的功能。所以我们整棵树的应用，就是榨完油之后，脱完壳之后，那我们还可以把它应用在我们的有机管理里面。对陈友伦而言，不是连天然肥料都不能使用，但是会有这样的坚持，背后其实藏着保护家乡这块山林的重大使命。虫害的机会不是特别多，但是我们也不需要刻意的去用，但是有一些比较属于生物型的防治型的，我们也可以用，像苦楝油这一些我们也可以使用。对，但是我采取这样的方法，最主要是说我们希望有一片实验林，看它这样的方式能不能跟周边的去共生。对，如果可以达到共生的话，那对于未来农民在经营那个园的经营管理上面，它就可以有比较好的方向。不仅茶籽与农场契作采购，陈友伦更以提高收购价格的诱因，鼓励村子的农民们加入自然农法的栽植行列。我是常常跟我的农户这么说啦哈，我说你们一定要记得一件事，如果你要卖好的价钱，你也要保护你的消费者。我只是来专业制造这个东西，我是负责把关，说你也不能骗我，我说也是要保障你自己。所以有很多农户改了，真的，我告诉他之后，农户现在都是用手工去砍草。从青绿茶果到金黄茶油，陈友伦家压榨的纯手工茶油，一道道繁复手续，全程不委外代工，就是要让客庄茶油的好味道在每户人家餐桌上飘香。
其实住在苗栗3湾的陈友伦，家里原本世代都是做茶叶买卖，直到30多年前，许多老茶厂无力支撑，纷纷倒闭。爸爸陈福康决定转行，才踏入制油。在很早以前，就是我们一开始在接触这个产业的时候，我们原本是原物料供应商，就是我们收集了北东南的原物料之后，我们供应给北部的一些油厂。一开始，大部分人都不看好，加上进口油品越来越多，到底是什么样的坚持，让茶油工坊捐递出米其林师傅认可的茶油，甚至安然度过5年前的黑心油风波呢？行转挨走。高油嘅神圣秘史，说明讲油茶树开花结果，大温榨出天多油，就是神圣。黄金色、橄榄色、玛瑙色，油流出来走色嘅下，日头尾黏到油光，也油发光。唔單將係故事台港中嘅記憶，咩係傳台本色嘅秘史。倆茶花籽油做得見鄉土、炸朋友、炒你嚟叫人生。過到某族性，還會看到東洋嘅智慧。随着空拍机的镜头缓缓升起，满山遍野的绿，望远处眺望，山岚间层层美景映入眼帘。苗栗3湾乡的好山好水，让这里成为全台重要的茶油产地。茶油工坊的创办人陈福康，原本出生自茶叶世家，因为家族茶厂彼此竞争激烈，他决定转型，增加收购茶籽、油桐籽等油籽大盘商来供应各油行榨油。刚开始，陈福康还是以茶叶生意为主，茶籽买卖只是点缀。那时，同业对于买卖茶籽生意并不看好，不过陈福康却已经看出其中蕴藏着丰富商机。这里是苗栗的向天湖，周休假日游客稀稀落落，只见茶花女们穿梭在茶园间，熟练地采收茶籽。这个就是早裂的，那早裂的通常里面的果实就不会有果子，那里面就是品质不好的原料就是在这里，这是早裂的，在树上，会跟这个新鲜的完全有差异。茶油树高度不矮，但对于从小跟在爸爸身边，早已经习惯爬树的陈家军来说，要采摘树梢顶端的茶籽并不困难。台湾茶油最盛行的时期，光在苗栗3湾就有很多间榨花生油的制油工厂，都改制作苦茶油。后来因为进口油品越来越多，3湾的茶油厂纷纷倒闭，陈福康经营的茶籽买卖生意也越来越差。他不忍看见这样健康的好东西被市场遗忘，决定自己成立榨油厂。我家里面只有我一个男生，所以我回到家的基本就是帮忙做事，对，然后帮忙做一些工作，因为那时候做了很多农产品的加工。
比如说搬货呀，然后整理呀，然后休假日的时候就带着同年龄的朋友，就是小朋友，去外面的晒场去晒茶子啊，然后收茶子啊，然后叠货回家呀。曝晒过后的茶籽不急着脱壳，依照茶籽种类与采收时间分类后，再用麻布袋装好，以零下19度的低温保存。等到要榨油前，再将茶籽解冻利用。那时候只因为我们发现台湾花生油因为有黄菊毒素的可能，所以我们就料想到原料它只能1年1采收的特性，所以我们为了让它可以在1整年可以保持它的新鲜的程度，所以我们用了冷冻库的这样子的一个设置。为了配合茶籽1年1采收的特性，陈老板每年10月就开始大量采购茶籽，依照采收的时间与等级，分门别类，整齐地摆放着超大的冰柜里面。陈家军还开玩笑地说，这就是他们家的金库。这个冷冻库呢，我们花了很多的一个原料的资金，然后投入在这里，那就是为了1整年可以慢慢每个月可以有榨油的使用。那这个茶籽原料的部分，通常我们都会跟我们很多的游客跟消费者说，我们最大的宝库财库就是在这里。像这样子分批次榨油，不仅能够确保每一瓶送到消费者手上的都是最新鲜的苦茶油，而榨油剩下的茶壳与茶粕还能够当作茶树的天然肥料。会很重啊？这很重啊！那你刚才还拿那么轻巧，一定要的，是不是？有点重。茶渣饼，它比较香还有一点茶油味，跟那个干的就不一样。可能因为它时间的关系，所以有可能它的味道会慢慢消散。那可能刚榨上个礼拜跟这个礼拜会不一样。哦，蛮香的。所以这个茶渣很特别，就是茶，我们以前说的茶骨饼，那不能吃哦。然后它把它磨就会变成茶粉，那磨得粗一点就会是茶粕浓用，就会是这个很硬，很像站板。一块块又硬又重的苦茶饼，富含非常多的天然营养成分。茶油厂会将榨完剩下来的苦茶饼磨碎，拿来当成种植茶树的天然肥料，而且其中还有非常丰富的皂素，再将茶粕磨成更细的粉末，就成为最天然的环保洗碗清洁剂。粉末细小，不怕堵塞水管，而且随着洗碗的污水排入下水道，还能够顺便清除管线中堆积的污垢。其实我们是应用啦哈，就是说我们把它的壳铺在它的那个草皮上面，就是让它可以比较长草的几率不要那么高。那柏呢，最主要它就是一个天然的肥料，对，然后我们也把它应用在它自己本身。走过30个年头，茶油工坊如今2代接班。陈友伦将以往爸爸靠嘴巴认定的好油品质，改以标准化的制成。他砸了600多万打造第2代榨油工厂，里头每一台机器都是陈友伦设计定制。如此大手笔的投资，就是要确保茶油生产品质均一，希望能够将客庄的好味道推向国际舞台。我们只是默默的窝在这个山里面，然后默默的去做好这件事，但是也得到了很多人的认同啦。那我们更期待的是说，我们希望把这一块品牌能够做好，然后未来它能够有一个能见度，让我们走出台湾。
我们要走出去啊，我们不能不走出去。所以我对我自己最大的期许是，我能够代表台湾这个品牌，我可以跟日本人竞争，我可以跟韩国竞争，可以跟欧美来竞争，这是我对于我自己的期许。而为了这项金额庞大的投资，一开始陈友伦和爸爸可是发生了不少的摩擦。其实有争执，争执的原因是因为我当时在规划，我的厂跟制程的时候，他有一些意见，就是我们是否需要走到比较高的科技化的这个部分，就是说，我说的科技化是说我们的生产厂房跟设备有没有必要花这么多的资金去做这一块。幸好皇天不负苦心人，2013年，陈友伦带着自家产的茶油远赴比利时，参加国际风味暨品质评鉴所 ITQI 主办的风味绝佳奖章等级评比，被120位米其林名厨与顶级品酒师肯定，夺得1颗星的殊荣，成为另类的台湾之光，更在2019年获得神农奖的殊荣。一道那个莲藕沙拉，对，好，大家多吃一点哈。这些酱料全部都是用苦茶油做的，门市喜欢大家今天都有哈。拌饭拌面都可以加我们的酱料，然后我们今天还特制一个茶油绿豆糕，是我们的招牌哦。陈友伦获得世界级肯定后，爸爸将茶油工坊经营全权交由他管理。而他太太黄洁英就帮忙行销事务。黄洁英积极参展，把握曝光机会，用好手艺帮忙推广茶油香。很好喝啊，这老板娘很会做，必须的哦，我们就是为了这餐来的。第一个菜色多又丰富，那最主要是他很用心的做，那个味道比较清，我觉得是比较清香。那我们现在呢，就是为了让油品的应用可以推广，让更多的家庭可以使用，有它的应用面推广的更广，甚至于我可能只要青菜一趟，面线一趟，我还可以有很多不同的风味可以去呈现这样子的一个油品的口感。那当然啦，我们因应时事现在很热的时候怎么办？我们还看到了日本他们做了很多很特别的这个油醋酱，所以我们也特别做了茶油的油醋汁。那甚至研发了像紫苏梅口味啦，还有芥末，还有味噌。其实这些口味的呈现都是为了让更多人说啊，原来茶油不是只有那一个味道而已，它还有更多丰富的一个料理的空间可以去作业。而妹妹陈家君则是负责网络行销与社群的互动，甚至以活动导览的方式，让大家更了解茶油制作过程。这个套，你把你那个整个拿起来，整个拿起来才倒得出来哦。最后可以拿回去做纪念。他把螺丝给那个 B 组的4公斤，我们就有500块嘞。4公斤，哇，今天赚了500块了，好厉害！对，这样是500块。我们不是有很多不同品种的茶油吗？我们就担心很多人或是一些新手妈妈，她不知道怎么用这个油。那我们就是告诉她说，哎，这个品种油很适合这样子的轻食沙拉，不同品种的茶油，所以也会因为这样子，然后我们来去做这样子一个简单的呈现。通常很多客人听到我们解说或者是简单的料理给他们呈现以后，哎，他们就觉得，哎，不会啊，还好啊。3个人默契十足的合作外，还将自家产的茶油结合台湾在地食材，研发各式酱料，开创了茶油的新价值，也让大家认识到茶油的好。原来台湾本身就存在这么好的东西，那苦茶油要发展到国际上来讲的话，其实这是一个很大难题。台湾本身的供应量是不足的。第二个状况来讲的话，就是我们所使用这个苦茶油的习惯是毛油，那全世界准许直接可以取用
毛油的这个国家并不多。因为现在吹起了养生风，那所以呢，茶油或苦茶油的一个国际行销有相当程度的一个利基，你的管道或者是平台，可能要多元化，去让年轻族群对茶油或苦茶油产生相当程度的兴趣，可能会在年轻族群的市场上面有把这样的一个茶油或苦茶油的一个功效打开的一种可能性。如今，茶油工坊的品牌已经渐渐打出知名度。陈友伦重新思考稳定原料供应，进行扎根工作。他买下五甲山林地，富裕台湾原生种的茶油树，期待将苗栗3湾打造成茶油的故乡。因为我们开始也种植了，就是苗种。那为什么我们已经有30-40年的老树了，还要不断的再去种新的苗种？因为我们认为，其实台湾原生种的树种非常的珍贵。然后，如果我们有心能够持续的去种植，它在台湾留下来的机会就会越来越大。苦茶不苦，茶树长出的绿金钻石，一粒粒蕴藏着惊艳国际的顶级美味。苦茶不苦，茶籽挤出的金黄色眼泪，一滴滴承载着满满的思念与回忆。